宗教的比较三大的平台，咱大家多多支持，来关心百方面。多谢。感谢老师今所带咱的题目是生活生活的要件，生活要件，咱大家仔细来听。咱姊妹大家平安，同心来祈祷。天父上帝，阮献上感谢，对透早到暗暝，对过去、现在到将来，你是阮的上帝。主日祝福我儿子，阮正是阮的儿女，会当伫上帝你幸福的殿堂，阮做伙敬拜，是上帝你恩典满满。主啊，过去日你怎样甲阮比较？现在将来，阮不怕需要你，恳求你的手伸出来牵阮，扶持帮赞，是阮祝福。互阮伫上帝你的话来得到帮赞甲利益。祈祷感谢，奉主耶稣的名。啊，你甲边仔孩子讲，会当做伙敬拜是足幸福，会当有咱皇家教会做礼拜是足大的福分，阿门吗？对拄则小雨甲湘琴因唱即个聚会歌，到伫青少年诗班稳定的路，到伫圣歌队为主内活乐团的服侍，到伫青少年书籍生活暑假的报告。为虾米我特别邀请青少年伊伫我讲道前，因为我真认真咧听，嘛真认真对跳即条歌，我发现哎呀，咱这40多岁跳，还一点小可跳袂出来。真多谢你做这事服侍。对咱教会有老中青，拄则经理讲老，那个帅哥在哪里？哦，在那边。你的钻石会刮光，不是也学你刮光，好，很棒哦，你有大将之风哦。还有像对咱教会真正有老中青，有长辈，也做咱出来细碎的雅看，指导甲祝福。对咱在真侪社青中年辈，咱有真侪伫社会做真水的干净。有咱在青年会、儿童会，因伫上帝电影一达所在，伫学校做校园宣教师。也通过因拄则报告两项伫暑假真重要圣工，咱亲触听的中间会发现，因参与内底因得到上帝足大的福分。互因服侍的跩儿童，无论因到伫中华教会、到伫所服侍的所在，带着上帝祝福，嘛互因感觉足幸福，安怎吗？特别伫因咧跳舞、伫因咧分享的中间，就看见伊的热情。特别伫跩所有影片、跩相片，包括咱逐礼拜伫 YouTube 伫网络，你会发现背后拢有真侪真重要的同工，无论伫咱的音控、伫咱的干事、伫咱跩辅导因参与较投入，为咱教会成做一个整个上帝机体的应光来做个跑走，阿门。今仔日关于幸福生活的要件，可能你想讲牧师，大家咧教的是咧撇步，毋是。撇步只是第站的基本的思考，较重要的目标，帮助咱行人生的路程。咱咱参与伫台山楼这些领导人有照片，每分人民的分类，哇，这些孩子伫咱礼拜天来。参加欢喜，伫暗暝婚礼的宴席，咱常常去参加。其实足侪婚礼宴席拢是安尼，迄落即个花啊传好，然后干杯，咱不是讲干杯，即摆流行一句很夯的话，永远幸福哦。听讲，永远幸福哦，幸福哦，还要加一个很好听咱因为做即个真重要的即个仪式，嘛是祝福，嘛是期待时，我就今日扭转来，今日讲到要做开场。第三，新娘每换一束衫，大家目睭就清楚看，然后思维就讲，即时要拍开幸福的大门，然后咧要爬上幸福的舞台，然后咧要做幸福的主导，
然后咱今仔日参与的母亲咱因为拢是幸福的哦，阿妹嘛，咱搁甲边讲，咱会当是当教到的这个幸福的礼拜是足大的福气来，咱会当是当教到的这个幸福的礼拜是足大的福气。咱因为幸福就伫你的心中，幸福就伫你的嘴，幸福就伫你的头壳内。是你怎样看一件事？咱常常有一个惯性习惯，就是会不由自主，就是无人叫你爱闹念，你就自然闹念，会有，特别是当咱年纪愈来愈年长，会不知不觉，然后边仔囡仔、囝儿孙着离你愈来愈近。那么你做一个思考。最近吼，你的亲朋好友、囝儿孙常常讲：阿嬷，讲较多，我要去听，还是讲阿嬷，你莫搁讲啊，好无？今仔日我的老母，我的妈妈，我足久无甲我的妈妈见面啦。我妈妈住伫徐池啊，即礼拜伊专工来，我请我的妈妈见面吼，做伙做。已经在70岁了吼，伊也做伫日月潭吼，伫遐做迄个志工吼。你若去日月潭佚佗吼，你就会看到伊哦吼。我妈妈昨日专门来参加护理师的伫淡水的上课，活到老学到老了吼。我更较欢喜的是因为婚礼过一天到婚宴食转来，我的细囝木珠，伊甲我讲哦。阿嬷曾甲我讲，足侪故事，侪故事阮大汉无阮拢听过因为细汉的伊也毋捌听，所以讲阿嬷，搁讲。你了解无？就是有一天呢，你会跟你孙来讲，阿嬷，搁讲，你大家关系好无？好哦，要无？要啊，当然嘛要。幸福生活要听，而且有几项，我请咱做伙来看。手本内底有标题，有我会搁深入来分享。第一就是现今的生活，甲阳光上帝生活，较一项节目咱做来读，所以多历史10章31节。来，这是八条路吼，咱照这个花粉来看经文预备来。所以你们或吃或喝，无论做什么，我们都要为荣耀神而行。好，而且第二项你不讲，所以恁就是食，就是啉，就是做什么，拢是因为阳光上帝来做。因为这个功课有简单无？讲真诶，无简单。咱先莫讲食干啉，咱讲话，讲咱会行这个行大就好。咱若讲大家看，咱很喜悦事，做着，上帝就可以，你上帝就会看，你个足紧张。如果换一个角度来看，咱的生活敢毋是安尼吗？咱是通讲的，伫上帝甲众人的面前，人看咱怎样，上帝怎样看咱，也咱要怎样过上帝欢喜的生活，就是面对上帝而个生活。所以有咱爱真重要生活幸福，或是食，或是啉，或是做什么，咱拢是要因为阳光上帝来做。简单讲就是，你常常想着上帝点伫你。民间信仰有讲夜头三小有信念，咱的上帝毋是夜头在看着，是伫你的心中，伫你的身边，伫你4颗灵灯常常甲你里面。所以幸福的生活，是伫你每一天，你家己的，伊家己伫的，你就发现讲哇，会当甲上帝做是一个足欢喜的事。当然，若是咱有无到遐个所在。有两者，还是行歪错了。咱通常对伊个反应，就是立起来，惊上帝找伊来。
亲像阿公甲夏娃，伫哀见乐园的时，本来叫做乐园，不过为什么有一天却无快乐？因为无听叹上帝话。上帝讲：阿公、夏娃，你伫倒咯？伊讲：上帝啊，我不在这里哦，我没看见你哦。咱就请问，上帝有伫个无？当然有伫个。是咱有时目睭受压迫，咱无看见上帝。就是这，就是恁，拢是为着认跟上帝。而且就过来底，我有看一段话，是一个老爸对囝儿所讲的话。伊讲，无论价值偌济，无论有人知无人知，诚实是咱心中上悬的准则。咱毋是要做别人看，咱是要做上帝看。这是一个美德，美德。哦，你若去到马街市，伊内底有真侪看板，拢有叫做马街美德。其实，跩美德、跩水的德行，嘛毋是马街吼伊专属，毋是马街伊才有的，这拢伫圣经内底，伫咱的生活、做人处事，咱拢基本的行。若是咱愿意拢为着荣耀上帝来做，当然。嘛不错，所以嘛，带咱来思考，无言、无表表，甲前面的生活，参学经伊个生活。咱来看经文，甲开始考手第2甲第3。我换个下一段，经文吼，咱看。来，开始，咱讲完先，发讲话来，圣灵所结的果子。就是仁爱、喜乐、和平、忍耐、恩慈、良善、信实、温柔、节制，这样的事没有律法禁止。跟即个吼，咱即个培训的，就是顶礼拜年，即个小委员有甲咱的培训的开吼问到你，哦，即个开真无简单的。问伊圣经的规矩，过会晓用台语回答无？我在想，现在下面给我们在座的圣灵9果背得出来吗？在上面，在上面，好。下次你们要坚信，一定会考这题，特别是在场的。其实都起来背背到，其实咱教讲吼，咱即摆的这个问道理吼，都是轻轻放过。我伫新南医受教育的时候，我会记得拢听见古早的故事。早前吼，若主导文袂晓背，书读即个书读圣经吼，袂晓背吼，然后10条牌袂晓背吼，拢袂当背，拢回去重来。吼，咱即摆拢是轻轻放过吼。若讲袂晓家己的，搁较免讲。吼，当然老师会甲恁拍死吼 ，OK。如果背讲起来，这是咱一个真实的根基。既然咱有这个这样好的环境，还有这样好的老师，咱太好应该多多来运用。当然其他，咱若做物件诚做记过了，你会发现讲，哇，你的生活无共款。然后通过咱跩小员一个一个甲伊关心、甲伊祝福时，你会发现讲，哦，我圣经的规矩，毋是暗夜背出来，我真正要甲结出跩规矩。跩规矩就是啥？咱有忍耐。有欢喜，有和平，有温润，有慈悲，有善良，有忠信，有温柔，有尊重。咱即摆咱若用以前有灯讲讲，一个灯、2个灯、3个灯，跩圣经的规矩，咱有法不一样。而且咱真正需要来告诉你讲，主啊，每一天我选择是要过真无言、无无了了，就是青年的生活。就是我每一天咧，我要安静较侪，对上帝来领受对啦。有时咧，咱会互生活真正做压着传过去来。好，用咧，逐工咧赶3点半，逐工拢撞来撞去。不过咱较少险境伫上帝面前，上帝伊也互咱伫即个无言的环境，心中常常险境、安稳甲自在。第3部分嘛，互咱思考的。叫做低欲望的人生，甲心灵迄条低飘头吧。第9福音路书第20到18节，来咱来看。好，
经文较长，咱免读吼，咱来请拍片吼。而且约翰福音5章第20到第9节，是咧讲到伫耶路撒冷必须代志的一个故事。有一个人呢，伊破病38年久，哦，咱自来说，知道人身体艰苦安38年，而且38年久呢，真刺激的上司，就是伫迄个猪啊，每一摆比赛在6点钟，等6点钟时头前砰，哎个咚咚咚咚咚咚，就好起来啦，吼。即个人呢，伊倒伫猪仔的边啊，38年久。总是咧，因为家己骹手无跟，无法度家己跳落去，嘛无人要家己帮衬，所以伊就伫遐我有够快乐，我有够衰，拢无人要插我，所以而且咧害人惨。有一天，耶稣看见倒伫遐，知伊破病久，就甲伊问讲：你敢有爱去就好吗？你要得医治吗？通常人甲你讲 yes or no。你会回答 yes or no 对无？如果你发现伊无回答这，伊讲主啊，水叮当的时候，无人通扶我落去，到我来时，别人要来时我落去啦。即个我拄则一开始讲的是共款，人问你 yes or no， 你无回答 yes or no， 你连都回答啥？好，我来讲，迄人有够好，迄人拢欺负我，迄人咱生活中就充满什么埋怨，充满受气。充满侪负面的物件，而且咧讲人事，头一个无人通扶我。第二个，等我来时，别人要代替我落去，所有的好处，所有的福拢叫讲去。耶稣是为讲，你要去就好吗？伊只要yes， 顶然头，只是其实根本人都无啥。耶稣就讲，起来，你我去行啦。就是好开，迄个人及时好，立刻就好。咱是啥物？有时咱较侪是负面